好的，这是什么呀？我要吃帝王蟹。什么帝王蟹？姥姥在农村哪里给你弄啊？姥姥，你真土，连海鲜都不会做。臭小子，姥姥给你上一课，别以为农村人啥都不懂。姥姥，我看你弄这样，我就知道帝王蟹吃不上了。我算是养不起你了，吃完再弄，赶紧回家。臭小子，一肚子坏水，害得姥姥还要卖板栗筹钱。姥姥，我没看错吧？真弄烂了。姥姥为了你，鞋底都磨破了。姥姥，螃蟹只吃清蒸的。把嘴关闭上。姥姥这事还要你教啊？先把蟹处理干净，把蟹钳剪断，打两个鸡蛋放蟹壳里面蒸。姥姥，今天我都看见了，我们想要的你都想尽办法给我们弄。姥姥累点没事，只要你们开心就好。姥姥，你要学会照顾自己，才能给我们做好吃的呀。